老北京胡同，现在我在老北京胡同里面，这个道儿呢非常的窄。刚刚那个司机啊，开那个车是 GL8，开这个胡同啊，他很害怕，也能理解，毕竟这胡同啊就很挺窄的，车也多，人呢来来往往的。OK， 既然都碰到了白塔，那就出个早工吧。白石塔，白石搭，白石搭白塔，白塔白又大。就你啊，你叫八哥。